TVBS 晨间快讯要带您掌握国内外最及时的新闻内容。首先要带您关注的是政治的焦点。这民众党深陷在政治现金的风暴当中，中评会经过将近四个小时的会议之后，决定要把黄珊珊停权三年。根据自由时报报道呢，这黄珊珊被停权不影响他的不分区立委的身份，而且同时也开除了这个近半的财务长李文宗还有会计师端木正的党籍。但是柯文哲的前幕僚也就是张义善就点出了，他说这样的举动呢，其实是柯文哲借由保住黄珊珊来展现他自己在民众党里面的实质的影响力。而且这黄珊珊被停权之后呢，其实是形同被开除党籍，未来三年都没有办法再参选公职，恐怕呢也等于宣告他的政治生命也会因此来结束。更说这个举动之后，民众党的党内未来恐怕没有人敢再来挑战柯文哲。好，可以看到这个中评会其实寄出相关的惩处之后呢，但是民众党似乎还是没有止血，因为现在对柯文哲的质疑声浪还是非常大，甚至有网友就翻出这个以前的对话来酸柯文哲。根据自由时报报道呢，这监察院在今年四月发现这个柯文哲的政治现金申报有问题，而且当时呢也马上就退件了。但是柯文哲被问到这件事情的时候呢，却是说哦，他不知道也不清楚相关的细节。网友因此也翻出这柯文哲之前痛骂前台北市长郝龙斌的片段，他那时候就说郝龙斌什么都搞不清楚，可以去死一死的相关言论。网友就说看看这个言论，再看看现在柯文哲的反应，反讽呢柯文哲这装傻的态度实在非常的不 OK。 而其实监察院的官员也证实，这柯文哲的团队在四月就知道账目出现问题了，只是柯文哲先前受访的时候还是坚称不清楚相关的细节，也引发非常大的议论。接续要带您看到在竹科出现了这个偷拍狼了吗？不止偷拍，而且呢还这个跟着女工程师闯入他的家里面。根据 ETtoday 报道呢，就有名竹科女工程师原本是在新竹市的金山街的美甲店消费的时候，却发现居然有人正在偷拍她。而这名男子呢，其实也曾经在去年的时候就闯入他的租屋处，甚至还摆放了摄影机。所以调阅监视器之后呢，发现这个男子其实骑着一个白色机车到场，假装是在讲电话，但是被发现之后呢，但马上呢就逃离现场。而这个女子呢，她也说看起来这一名男子非常熟知她的生活作息，让她觉得非常的恐惧，所以目前已经向警方报案，要来寻求相关的协助。接续要带您看到台积电，除了呢在这个日本的熊本还有美国的亚利桑那工厂之后呢，现在是正式的跨足欧洲，这德国厂已经正式的动土了。根据自由时报还有中央社的报道，这台积电就在德国的德勒斯登启动首座欧洲半导体的晶圆厂，主要的目的呢还是希望可以减少这个欧洲对亚洲半导体的依赖，同时可以来提升这德国在全球芯片市场的份额。而这个厂区呢，预计在2027年底就会正式的来投产，即将会创造大约这个2000个高科技的职位，而且还获得这个德国政府高达5亿欧元的补助。而在动土的仪式上面呢，其实就包含了这个欧盟的执委会主席，还有这个德国的总理肖兹等高层，其实通通都有出席了。强调这个德国厂的建立就会促进台德双方在科技还有价值理念上的合作。最后要带您看到这个美国对台湾的态度，因为这个民主党呢，其实是呢在全国代表大会里面是在通过了党纲，里面就纳入了有台的文字，是坚定承诺会维持这个台海的和平还有稳定。根据自由时报的报道呢，其实台湾外交部呢就非常感谢这个民主党，其实是有纳入这个所谓的这个六项的保证，因为呢这个都显示呢对台湾还有区域和平
平的坚定以及支持。而这些保证有哪些？其实就包含了这个美国不会跟中国协商对台军售，还有维持的台湾关系法，以及不施压台湾与中国谈判等等的条件。而外交部也强调，接续还会继续跟美国各界要来进行紧密的合作，要持续深化台美的伙伴关系。以上就是为您掌握到最及时的新闻内容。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